谁？火冲，你来找我索命了？不是我，不是我，不是我要害你的。寝食难安，日夜无眠。佟将军，你可是做贼心虚啊！你不是火冲，你是何人？佟将军在寿春藏得太久，自然不认识我。在下凌不疑。没想到文帝居然会派你来讨伐我。我劝你还是赶紧离开这儿。我出事儿了，你阿父也不会好过。你此话何意？将军，怎么这么晚还未睡啊？主人，快跑！来人啊！有刺客！有刺客！快！你，我是该夸你胆大妄为呢，还是该笑你愚蠢不堪呀？缺点只身一人闯我寿春城，怕是不要命了。现在只要我一声令下，你就会被射成筛子。你武艺再高，也绝逃不出我这寿春城。在他们杀我之前，我的剑可以更快，大可一命换一命。你想试试吗？你阿父就没跟你讲过吗？我们才是一条绳上的。我死了，对他又有什么好处？你什么意思？想知道真相，放我呀！我死了，就再也没有人知道不成城灭的真相了。寿春城的守城将士们听令，我愿与凌不疑同归于尽。只要他敢踏出这寿春城半步，连我一起杀无赦！是。队长未听令，少主公已经在里面，吩咐杀进去！杀！贾云梯，撞开城门，给我杀！凌不疑，你的兄弟们就在城外，只要我一声令下，他们今天都要死在这儿给我陪葬。弓箭手们听令，不用管我的死活，给我杀了城外这帮狗东西！来一个给我杀一个，来两个给我杀一双！是。小心弓箭！上！弟兄们，少主公在城内，今天就是死在外面，我们也要把城门给封开。是门，那叫玄门，从外面是打不开的。你手里只有一把刀，你能杀几个人？
林不疑，给我杀了他！杀！给我拦住他！拦住他！放杀！拦住他！别让他靠近机关！杀！杀！杀了他！你们这群废物！一群人拦不住一个人！杀啊！少主公打开城门了，弟兄们给我冲！镇软甲是铜丝或者麻织灸，既软还能防刀伤，关键时刻定能保命。少主公，少主公，阿飞，阿且，属下无碍。伤亡情况如何？多亏少主公及时打开城门，伤亡不大。即刻押送彭坤回都城受审。手染我军将士鲜血者，就地格杀。其余人若不杀我将士，不凌虐百姓，
就留一条性命。是。说，为什么对乾安王下手？为什么要对孤城下手？林不言，你私自把我从廷尉府掳到这北军狱，分明是想滥用私刑。我可以保证每一鞭都落在同一位置。不知彭将军能受得了几鞭呢？说！我跟将士们出生入死，乾安王坐享其成，不断高升，我杀他有错吗？小乾安王无能，却只等着继承不娶，沿袭王位，父死子继。我们这些寒门将士，什么时候才能出头上位？只有老乾安王在阵中死去，小乾安王无力安抚不娶，我才不会永远只是个副将。至于孤城，没有及时能够救援，完全是他祸从倒霉而已。不可能！你日在寿春，你说此事与林毅有关系，是什么意思？孤城城破，是不是因为有林毅在城内做奸淫？你已经是文氏的一条狗，怎么连自己的亲生阿父都想要反咬一口，去邀功吗？我什么也不知道。有种，你杀了我，你以为我不敢杀你吗？是。雍王我杀了，文修君我贬了，小月侯我也令其滚去了皇陵。你要杀你，易如反掌。我要的是让你生不如死，而这里至少就有上百种法子。彭将军是否愿意一一试试啊？彭将军啊，我们在这吃了一夜肉，你在这挨了一夜打，我们心里啊不是滋味。谋反本来就是死罪，我犯下就不怕死，要杀要剐，悉听尊便。邵主公，彭将军的热油。彭将军若再不愿意说，那这辈子就再也不用开口了。刘密，你干嘛？你这个疯子！住手！凌不疑，你疯了！彭坤乃是朝廷钦犯，怎能私下结囚审讯？圣上将寿春托付于他，寄予厚望，而他却因为一己私利起兵谋反，这是不忠。老乾安王视他于手足，信任他，栽培他，他却恩将仇报，谋害了乾安王，这是不义。不忠不义之人，你还要出手维护？我看你才是疯了吧！国有国法，彭坤即便要杀，也只有圣上下令才能动手。人，我必须带回廷尉府。凌将军，你军营审讯一夜，
已是违规，还望你不要知法犯法，令在下为难，令圣上难堪呢。若我今日定要继续审他呢？那凌将军就从在下尸首上跨过去再说。哼，我才知晓袁善剑竟是如此循规蹈矩之人。彭坤死活，我不想管，但你再如此胡闹，一定会惹上麻烦。你与程少商即将成亲，我劝你谨慎行事，别在朝堂上给人留画饼。你若是只能带给他麻烦，我不介意取而代之。彭夫人得圣上旨意，特准备酒菜去探望彭坤。本想劝夫君招过，但不曾想，刚到狱中便发现彭坤已病发而亡。令史可查验过了，死因呢？令史验过了，是喘症发作。之前听王林说过，彭坤患有喘症，闻不得花草香，这应是救急。彭坤是重罪，单独关押，发病时不曾有人发现，也就错过了救治时机。这分明是报应。彭坤害死了老乾安王，间接害得孤城城破，你舅父一家满门为屠。合生元奶粉，乳球蛋白，中国宝宝临床实证，激发内在保护力。合生元邀您精彩继续。哎，快！少主公，少主公，走开！少主公，雨太大，说了滚！
我来陪你。子申，这天下，若是有你都办不到的事情，那定是无比艰难，其他人也是办不到的。人人都说我令子申无所不能，但其实我什么都做不了，我什么也做不到。少山，我闭上眼，他们都盯着我，浑身是血，他们一直在质问我，为什么？为什么还不报仇？为什么还不报仇？我本不该活着，我等了10几年，我忍了10几年，可最终，还是什么都没了。不会的，不会的，一定还会有办法。没有办法，没有办法了。我想尽了所有的办法，我做尽了所有的事，没有办法。到底是什么事情？你告诉我，我可以与你一起分担的。我本就是你未来心腹，我们就应该无话不说。眼下此决，已是死决。少山，我没有退路了。你真的会一直陪着我吗？无论是发生任何事情，我都会帮你。无论是任何事情，我都会与你站在一起。陈少商，其实我不救。少主公！少主公！少主公！大事不好了，少主公！夫人她快要不行了。阿元，我在。杏花斋来了吗？我这就去。你最爱杏花，你要多少，我都摘给你。
当初要是嫁给你就好了。我是笨蛋，是蠢货，我早就应该嫁给你呀。我若是嫁给了你，我怎么会落到这般田地？阿月，我对不起你啊！过来。不要忘了我们的仇。我答应你，绝不会忘死仇必报。好。阿丽亚，阿丽亚，春华。放心，你昨夜一夜未睡，一贯熬了一些安神汤，你先歇歇，才有精力处理霍夫人后事。我早就料到会有今天了。人生一世，草木一春，生老病死
总是难免，人总有分别之时。纵然生离死别是难免，可只要心中仍有惦念，不论是在九泉之下，又或是千里之外，都不能真正将你们分开。真的是这样吗？子珊，你昨日要对我说什么？子珊，无论你要做什么，只要你说，我无不答应。我知顾尘爱一是在你心里的心结，也知这些年你对霍氏全族付出的一切。若我能早些年认识你，便可以与你一起分担。不知你这一路艰难独行，如今彭坤已死，顾尘爱一事已告一段落，你复仇之心且可以放下了。在你我成婚之前，我希望你能信任我。双双，如果有一日我做出了惊天动地之举，你还会对我永不变心吗？你阿母的灵柩在此，我愿当着她的面发誓，仙灵在上，神明为证，我陈少商在此立誓，我与灵不移，此生钟情，绝不背离。他若不离，我绝不弃。愿立此誓，此生不得反悔。子珊，我敢捏鼻为盟，你敢吗？你我以捏鼻为盟，此伤连心。我平心再问你一次，你可有话要对我说？若有人伤你亲人，你明知对方有罪，
你却无法将对方一律裁决，你会怎么做？若是有人伤我亲人，我定不会原谅。他让我有多疼，我让他千百倍的还回来。无论发生任何事情，我都会帮你。无论是任何事情，我都会与你站在一起。没有。林贼！你怎么还有脸来见他？滚！我不欢迎你们。崔侯，外面已经传闻许多你与姐姐的流言蜚语，你这般阻拦我们，就不怕姐姐身后被人非议吗？你这个不要脸的毒妇！你少往君华身上泼脏水！你以为人人都像你们一样是奸夫淫妇吗？我，哎，侯爷，不知城阳侯来我阿母的灵堂做什么？我来送夫人一程，她为何出手伤人？伤人？我打的就是你！子胜啊，7日后是你阿父的50整寿，侯爷打算在府中设宴，天南海北的林氏族人都已经赶到了。你阿父今日来，本是想邀请你阿母参加寿宴，谁成想，姐姐竟突然仙逝，与我们天人永隔了。寿宴就罢了，君华刚走，这个时候摆寿宴不合适。可林氏族人都已到达都城，如何能改啊？既然都已经定下了，那就照办吧。侯爷寿辰之时，我会将阿母的寿礼一并带到。子胜能来，那太好了，我多备一些你爱吃的酒菜。啊，我知道你心里难过，但是人死如灯灭，你要保证好自己的身子。你多年前在孤城对霍家侯爷，我做什么了？嗯，我什么也没做。我告诉你，凌不疑是我的亲生儿子，他现在想回家，就让他回家。难不成我还要防备自己的儿子？你缺少贤德，生不出儿子来，休想让我和你一起无子送终。你给我记住了，管好你这张嘴，日后再敢胡言乱语，我亲手送你下去，和霍君华团聚。侯爷，知错了，知错了。灵异啊，灵异！我好歹跟你做了10几年的夫妻，我全心全意照顾你的饮食起居，你
竟然对我半点情意都不念。当年你原配妻子未能寻到，你就非要跟我成亲。我为此挨了多少的骂名？别人可以耻笑我、唾慢我，可唯独你，你不应该欺负我。当初我被霍君华追打，掉了孩子，弄得我至今无儿养老送终，这不是你造成的吗？你怎么可以亲手戳我这套伤疤呀？你真是猪狗不如！我算是看出来了，你心里就只有你那个儿子。好，我成全你们。从今以后，你们就父子二人团聚吧。我也要为自己另寻个出路了。没想到霍夫人走得这般的快，圣上只能下旨，让你们在热孝期内完婚。一旦出了热孝，需要等上3年才能成亲，只怕那时候，圣上的双眼都要望穿了。只是，在热孝之内成亲，婚仪也不好太过铺排，委屈你了。皇后还想如何铺排？准备了这些多嫁妆，我屋子小，也不知是否能安置得下呢。你不是画了新宅的图纸吗？子胜正按那个图纸建新宅呢。放心，再多的嫁妆也放得下。别看了，今日他不会来。婚前夫妻不能见面，私下见面是不吉利的。你回家忍上几日，成亲之后朝夕相处，想如何见，便如何见。子胜，你怎么来了？你怎么来了？我来送送你。皇后说了，这段时日我们先不要见面，等成婚那日，我等你来接我。你可有话要对我说？
子胜怎么这般的没出息？成亲以后，你每日都可看他。小商，快走吧。林不疑，你还是不肯与我说。三娘子，这发冠可真好看。女公子，这身便是皇后挑选宫中最好的绣工，花了整整1个月为你绣的嫁衣，可真是太好看了。其实，大伯母也为你准备了一身婚服，可惜是用不上了。待到堂子出嫁之时，便能用上了。娘娘，那可是大伯母特意为你准备的。堂子，我明白的，我已经不是过去那个患得患失的小女娘了。我进宫这些时日，家中得亏是有你来照料，我都不知该如何谢你。家中之事都是大伯母和青姨在照料，我也没帮上什么忙。堂子又能干，又不居功，怪不得阿母如此喜欢你。如此一来也是最好，家中有堂子照料，阿母即便是失去一个女儿，也不会觉得太失落。娘娘，你不过是出嫁，又不是一辈子都不回来了，岂能说大伯母会失去你呢？女娘出嫁，便就是把半生悬挂于郎婿身上。若他遇险，我便也不回来了。将军，你要哭便哭，你这一喘一喘的，反倒让人憋起心慌。元一，我可是真舍不得呀！差不多得了，指使将军驾怒，不知情者还以为是讨债上门呢。娘娘，在你我身边不够1年，本想着多多补偿她，谁料想就这么快的嫁人了。我这个老父亲，一想到娘娘就要交给林不疑那个庶子，悲从中来。
好了，将军，后日才成亲呢。将军要不把这眼泪流一流，等到婚宴上哭给林不疑看，可如何？那我可不敢。再说，让兵哥看见多难为情啊！今日我要哭就哭个畅快，成婚那日就能憋得住。夫人，你若有话对娘娘叮嘱，就今日都说完吧，否则那日你我抱头痛哭，岂不丢脸？也不知怎的，妾这心中突突直跳。刚才娘娘在屋里说的话，句句都像辞别。女儿出嫁不就是辞别娘家吗？我知你不舍，日后若是想念，多叫她回来看看你我。元一啊，谢谢你为我生了3个儿郎，还有娘娘这般孝顺伶俐的女儿。你在为父心中是最好的心腹，最好的阿母。林将军到！城阳侯50大寿，我与霍夫人共备大礼，还请城阳侯笑纳。子胜，你这又是何意啊？此乃廷尉府大牢后院的花匠，城阳侯肯定还记得吧？毕竟前几日城阳侯才亲自给他送了3万钱，命其向彭坤的牢狱吹洒花瓣，令彭坤身亡。今日我将钱财与头颅一并奉还。不知这份贺礼，城阳侯可还满意？若不满意，我再带孤城3000亡魂助城阳侯活不过今日，卒年50，如何？
袅袅不适了吗？婚礼当日要待许久，还是适应些好。没有适应的必要了。今日城阳侯设宴，子生会前往恭贺。莲芳，备份贺礼，让夫登送去城阳侯府。立刻。快。是。儿啊，你15年没回家了，今日回来，便要杀了为父吗？这些年我好生奇怪，总觉得抚养了别人的儿子，你不与为父同心同德不说，甚至还尊霍氏为先。是。我辜负了你阿母，林氏也比不上霍氏的功勋卓绝。但是你要看清楚，祖上的牌位啊，你到底是姓林，还是姓霍呀？你真的想知道吗？真的想知道？哪怕为父今天死在你的刀下，也让为父死个明白呀！倘若我今日就是不想让你死得明白呢？放肆！谁让你们用剑指着我的儿子？儿啊，你是我的儿子，你和你阿母回来以后，不愿亲近为父。为父叫你回家，你也不肯。这都城上下都责怪你不孝啊！但是为父不这么认为，我认为你一直在跟我耍性子。你从小性格倔强，少言寡语，哎，也不知道随了谁。但是父子之间哪有那么多隔夜仇啊？儿啊，我想你不会真的想杀了阿父吧？啊？儿啊，为父活了大半辈子，难道不懂得给自己留条后路吗？你若像阿父一样经历过那些重重鏖战，你就不会这么轻敌了。此刻，你不想与为父说明白吗？九泉之下，霍氏族人自会跟你说明白。女公子，咱们的寿礼还未到朝阳侯府，就被府兵拦住了。他们说府中设宴，无请帖者不可入内。可是这朝阳侯府也怪，设宴竟然连丝竹之声都听不到，我就只好先回来了。果然如此。
袅袅啊，这么晚了，你要去何处啊？我有急事要出去一趟。外面正宵禁，今夜军营换防，你可知是为什么？林不疑出事了，我必须要前往。袅袅，你不许出去。他若行为不妥，你差人告知宫中就是了，何必自己非要冒这个险呢？此事事关于他，我不能束手不管。袅袅，天大的事，自有帝后做主。袅袅知道自己人微言轻，不足以改变一切。但人来世上一遭，总要拼命做些事情。
了吗？姑父大人，撒谎！我不信。你是怎么知道这些事的？你又是谁？我不仅知道这些，我还知道是你亲手杀了我父。自从我和姑母回到都城那日开始，我就下定决心，终有一日我要取你性命。而那一天，就是今日。林不疑，即便你不是阿离，名义上你也是我儿子。你若敢擅自主张杀了我，也会递上你一条命，谁也保不住你。雍王，小月侯，彭坤，我一步步行至今日，只要能替霍氏报仇，死而无憾。还有，记住，我不姓林，我姓霍。我叫霍上。
林不疑还是霍无生？无论我是谁。凌不疑煽动虎符，调乱军法，意图谋反，罪无可赦。今日胆敢迈出此门一步，杀无赦！是。少少，我没有退路了。我自己做的过错，我自会去抵命。你我从此诀别，永不再见。少主公，活着。
干得好！不愧是我诚实的女儿。娘娘，快跑！快跑啊！你们还愣什么？还不快追！是，追！唐娘子，凌不疑这个逆贼，弑父弄兵，犯下滔天大罪，罪无可恕。你若不束手就擒，就要怪我了。别杀了，这是我一日所行之路，同行之人不该有你。好，既你从未把我当成同行之人，那我问你，我与你，在你母亲临危前，你也必为盟，算作是什么？我说过，你不是孤身一人，你不必怕，我与你同生共死。我别无选择，你不该来的。可是我还是来了，陈家上下全为救你而来。你说你自小不曾被真心疼爱过，我来疼爱你了。你说你喜欢烟火气，我家人给你了，为何此时此刻你就不能放下仇恨，好好为我想想？少生，与你只是15年前的一场家国仇恨，与我那是亲眼所见，压在我心头数年的血海深仇。你可知我每日水血，耳边皆是孤城亡魂的生人声，眼前皆是父母兄弟惨死在面前的血肉残状。这一切太重了，太重了，我放不下，我也
不会放下。少商，我自知对不住你，我对不住你，但我现已是天下罪人，唯有死，才不会连累你，连累你们全家。林不疑，若你今日敢弃我一人，我陈少商对天起誓，此生此世绝不冤有，生生世世也绝不冤有。我从不敢奢望你冤有，陈少商，你我缘分已尽。来呀，大功！左右与我听命，连同程娘子一起杀无赦。是。少商，好好活着。女公子，喝药。怎么办？这药怎么都喂不进去，怎么办？把他扶起来。凌不疑这个庶子，可恨之极，让袅袅遭这罪，若非他跳崖了，我见一次打一次。女君，三皇子带着一群人冲进来了，说要立即带女公子走。外面不是有许多虎贲军看守门吗？他又如何能闯进来？他说赶拦者死，几乎是杀进来的。什么？他们想带袅袅去何处？三皇子，三皇子，请自重。虽我程家因救凌不疑被就地羁押，但是你也不能肆意的欺辱。里面是女娘的内寝，容不得外男随意乱闯。程夫人，都有得罪了。今日我必须要见到程少商，他若是不出来，我便不会离开的。三皇子，莫要欺人太甚。是你们欺人太甚了吧？子胜平日里待程娘子有多好，大家有目共睹。今日他无论如何都要再帮子胜一次。明明是他笨行在先。我们程家对他仁至义尽，为了救他，我们不惜身陷囹圄。他是如何对袅袅的？是他先弃了袅袅。有我萧云一在，我看谁敢动我女儿！
若要进我女儿屋内，就从我的尸体上跨过。子胜他还生死未卜，而程少商只是生病了而已，他又还没死，为何不能救他？那他死了吗？娘娘，程少商，让你失望了。其实没死，那边就是好事。三皇子在我陈家耍威风，定是还有别的事情要说。他如今犯下滔天大罪，弑父、弄兵、善用虎符。如今朝野震动，今日一早有18位重臣联名要弹劾他，要治他死罪。这是他自己选的路，没有合法子。三皇子觉得他应该有何下场，亡命天涯，又或是隐姓埋名，普天之下莫非王土，他能逃到哪儿去？又或是日日盼着圣上100年之后，三皇子成就大事，他好再出来。在这样躲藏和隐秘中苟且偷生，我猜他宁肯是自己死了吧。他若是真的死了，便都怪罪在你的头上。他若真是死了，我便陪他一起，有何怕的？三皇子不必再说了，即便是今日你没来，我也会进宫一趟。娘娘，你身体还未痊愈，不能去。是啊，为那庶子不值得，你管他死活呢？阿母、阿父，宫里自有医官，你们不必担心。更何况，三皇子还等着我替他辩驳，又怎会让我有事？三皇子与子胜是何时成为至交好友的？那日赠宴回塔，我撞见的人是你与子胜吧？是，我与子胜不像外人瞧见的那般不和。子胜刚进宫时，不小心被人戏弄落水，是我路过将他救起的。不是太子吗？还记得子胜刚刚进宫的时候，性格孤僻又不合群。其实我也是。从小性格孤僻，也不合群。那会儿正躲在那儿躲清静，我发现后，就将他拉了上来。所以你跟他是从小时候就勾搭上？
着太子殿下失落的虎符调兵，只怕此事太子的储君之位也是难保。我是不是应该恭贺三皇子？就快要得偿所愿了。此生他并非真的想要连累，可他还是做了。他就是个这样的人。他既磊落，又阴晦；既骄悍豪迈，又心思细腻。他可以不顾一切的救我，也可以不顾一切的背弃我。你真的有把握为子生辩驳？我说过，他若活不了，我便给他抵命。现在大难临头，你倒好，条理分明，头脑清楚，像个局外人一样。你可知何为共同生死？何为关心则乱？我会酿酒，我能酿出全都城里最浓厚、最纯粹的酒水。我会造水车，我造的水车比江作坊造的更加灵巧简便，能省去30%的人力处理。我会垒窑烧瓦，我烧的瓦片跟宫里的瓦片一样坚固耐用，却能省掉1半的人力物力。有没有凌不疑，我都是一个好好活着的女娘。我也有父母手足要顾，但不能因为我是个女娘，就因被人咄咄逼问：女郎需要死了，你何不陪着去死？不能因为我是个女娘，就应该被始终蒙在鼓里，连自己郎婿姓甚名谁是何人我都不知道。成婚前2日，我猜到了，我心里还在期许他能够告诉我。可如今呢，我不能愤慨，不能怨恨，因为我若是如此，我便就是薄情寡义、自私自利。你说他掏心掏肺待我，我也愿意剖开身体，将心肝肺拿出来让他看一看。我又岂是没有掏心掏肺的待他？他救我一命，我一命相报。说今日我救不回来，我便以命相抵，绝不贪生怕死。当若有一日我想死了，那也是因为我自己活腻了，绝不会是因为还想要和谁一起同生共死。凌不疑是我这世上最最喜欢之人，可我还是我自己。陛下，就算那庶子犯下滔天大错，但念在霍兄全族的情分上，恳请网开一面。若非灵异做下十恶不赦之事，他怎会动手啊？求陛下开恩，开恩呐，陛下！气恼鄙夷是一回事儿，杀人放火是另一回事儿。霍夫人再委屈，凌不疑也不能为替母亲抱屈就弑父啊！此事天理难容。案件还未查清，左大人便已断定凌将军是为霍夫人不平才杀人吗？莫非左大人早就清楚来龙去脉？袁侍郎，你是何意啊？你身为廷尉府官员，莫非要为一个凶手找理由逃罪不成？戚大人，你是廷尉，袁侍郎这番偏袒，你管是不管啊？左大人，凌不疑所犯的弑父、弄兵、欺隐东宫这些罪名，我们廷尉府自会一一查证。若所说的这些都是事实，我法王律面前定饶不了他。你们说够了没有？
子申自小养在长秋宫，父皇细心栽培，我等手足相待。谁看不出来他将来前程似锦，无可限量？他是疯了还是傻了？无故杀死自己的父亲，再让你们这群心瞎眼盲之人声讨他。凌不疑弑父，人尽皆知，难道还情有可原？凌不疑没有弑父。左大人如此义正言辞，可惜第一句话就错了。程氏，凌不疑是你未来郎婿，你今日莫不是为他说情而来？凌不疑何事干不出来？当初为了你，还打上我们御史台。左大人是生怕别人不知你挟私报复，才会一直提醒我们你在御史台挨打之事。陛下，程氏案发之日与凌不疑在一处，请陛下将他一同收监审问。你刚才说什么？你为何说子申并未弑父？回禀陛下，凌毅并非是子申生父，子申的生父乃是霍冲将军。什么？你说什么？你再说一遍。子申乃是霍冲将军遗孤，霍无伤。程少上，你可知自己在说什么？你虽是凌不疑心腹，但为他脱罪，也不能信口胡言。凌不疑是否是凌毅之子，凌毅能不知道？霍君华能不知道？陛下，这些年子申无法侍奉在霍夫人膝下，陛下可知其中缘由？那陛下觉得子申长得与程阳侯像吗？子申长得确实不像程阳侯，更像霍将军。陛下，陛下，躲开！你接着说。说。霍将军之子霍无伤对杏仁过敏，但凌毅之子凌不疑却最爱吃杏仁糕。那日，霍夫人准备了杏仁糕。单凭你们只言片语就想定程阳侯的罪，哼，可有证据啊？左大人既然要证据，那不如尽快将凌不疑从山崖下救上来，孰是孰非，一审便知。即便把他救上来，那他说的就是实话了。哼！我如今倒是知道子申的苦衷，他非但没有程阳侯通敌的证据，如今连自己是何人之子也无法证明。程阳侯死了，是死无对证；程阳侯活着，也可一口咬定他就是子申生父。子申亦是百口莫辩。陛下，
子申当真是走投无路，才会出此下策。凡事要凭证据。这话从程娘子口中说出来，好似我等蛮不讲理了。就是你不讲道理。左大人如此咄咄逼人，企图将罪名全部扣在子申身上，究竟是为了泄愤，还是为了公理？你自己心里清楚。你血口喷人！住口！左大人，你究竟是御史还是长舌妇？父皇还在殿上，你在此一直喋喋不休，是想欺君吗？你们都说够了没？他是阿里，他是阿正，朕自有法子来证明。阿正小的时候，朕曾经见过他，他的身上有一个特殊的胎记，是一个小小的虎头，却有3只耳朵，在子申的后腰下面半寸之处。子申高烧时，称你为他擦拭身子时，曾见到过。没错，就是那个3耳虎头。哎呀，快派人去，把那个树子从山崖底下抬上来。好，带上几个医官一块儿过去。还有寇良，这个树子已经2日没进沂水了。好，陛下。待他回来，朕定要把他捉到他父亲的灵前，痛揍一通啊！他是鬼迷了心窍啊！有什么事情说不清楚啊？非要铤而走险吗？陛下，凌不疑身上还背着私窃太子殿下虎符、私调兵卒之罪。你想让朕去替阿珍抵罪，你就心满意足了吗？连同程娘子一起杀无赦！三殿下，有什么事儿，等我救完子申回来再说。当心救援之时，有人出手加害子申。那日左将军一路追杀子申，期间不曾想过要劝降，更是把他逼到了山崖之处，直接下令放箭。若非如此，他也不会跃下山崖。我明白了，如果他们有2心，我一定不会放过。今日之事，真是多谢你了。待子申回来的时候，我一定让他给你行大礼赔罪。放心吧，子申那样深爱于你，以后一定会对你言听计从的。